隐藏式饮水机装好了，以后再也不用买水喝了，热水、冷水都有。这个位置，兄弟们看一下，设计的怎么样？超级隐藏。想想明天，又是日晒风吹，再苦再累，无惧无畏，身上的痛让我难以入睡。各位老板，早上好啊！美好的一天又开始了。看这个小水箱怎么样？说的是20升，我看着没那么大呀。暂时还没有人预约。这个饮水机买回来好多天了，今天没事把它装上去。位置已经设计好了，就差接线，还有通水箱倒水就 OK 了。把这个杂七杂八的收拾一下，因为那个饮水机是在卧铺下面，想美观就不能怕麻烦，不麻烦的一定不美观。所以说我给它装在卧铺下面，唯一的一个小位置都给它利用上，利用的淋漓尽致。这个就是出水的出水孔，看看设计的位置怎么样。这个卧铺打开之后可以看到，中间是一个大鼓包，两边2个坑，2个位置是储物箱。这个线以前我都接好的，这个红色小方块是柴暖的遥控接收器，放在这里的话按着灵敏一点。这个饮水机带的线不够长，这一段是我自己接上去的，接了1米。好了，现在可以接线了。副驾驶的后面这里装了一个柴暖，也没有位置，所以说这个只能装在主驾驶这一边，这个线就不够长，只能接线，没办法，让水拉出来。这个位置往这一装，刚好卡得可紧了，绳子都不用固定它，美得很。这个水管就是一个进水孔，一个回水孔。这个线接着就比较简单，他们以前说的是让接到那个保险丝上，因为我有这个继电器、逆电器。然后正负极往上一拧就 OK 了。这个风扇的声音，这是这个逆变器的散热功能，就2个螺丝，一个黑的，一个红的，一个正极，一个负极，拧上就 OK 了。好了，非常牢固，拽都拽不掉，看看。然后把这个逆变器恢复原位，座椅恢复原位。基本上大功告成了，试一下通不通电。听到滴的一声，好，灯亮了，把这个标签可以撕掉了。这个功能看一下就有什么，有热水、温水，还有加热，还有冷水。现在可以装水箱了，把这个水箱先洗一下。彩虹铿锵玫瑰，再多忧伤，再多痛苦，自己去背。风雨彩虹铿锵玫瑰，纵横四海下。哦，记错了，是10升的，不是20升的。我说呢，这是5升的水，倒进去刚好倒了一半。走上车看效果。先把这个水管插上去，这个孔我看设计的还挺好，一个进水孔，一个回水孔，就给它设计的这玩意就是啊，这买的这也不是一套的呀。这俩管子还在一起粘着，粘的还挺牢固，拿不掉，拿小剪刀给你剪开。谁曾燃起希望，烧一片空旷？多少心的滚烫，开不出花香。有梦的人也许最迷。大概就这样搞定了。这个水桶应该找个东西给它固定一下，等以后再说吧。因为要去装货，先把这个东西还给它收拾起来，赶紧把货先装了再说。先开个张，要不然今天还得赔饭钱。这一生一半疯了，一半散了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